这个夏天承载着最盛大的离别。打完这场篮球，我们就在夕阳中毕业了。拜拜刘红梅，拜拜李佳琦，拜拜黄新巧，拜拜527宿舍。微凉的晚风，校门口的奶茶味，拥挤的食堂，不小心就会挂的科。在政法学院的日子比校门口回歌烧烤还要过瘾。可为什么在快要毕业的时候才爱上学校呢？亦师亦友，感谢成长路上不断激励我们成为更好的那个人。不是在这段美好的时光里遇见了你们，而是遇见了你们，让我拥有了这段美好的时光。快毕业了，还拍照片。想表白的1205天，我知道过了今天，我连偷看你的机会都没有。再见啦，相互嫌弃的老同学。青春灿烂，和你们并肩走过的4年，也是我的小幸运。我对我们之间的友谊特别自信，不会断。我们毕业了，我们有机会。成年人不说再见，只计划重逢。打开记忆，搬运理想。各自优秀才是最好的并肩。准备和新的人生交手了。这是政法学院的毕业季，也是我们人生新篇章的交响曲。我们的人生永远无法被定义。以梦为马，未来可期。